Leo 聊四季，听云龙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来看法兰克人对上罗马人。这场比赛是公预杯的比赛。好，先来介绍一下红方选择的文明是法兰克人。法兰克人最大的特色是他吃果子的速度是游戏里面最快的，而且他的骑兵呢，这个192游侠，俗称的192滴的游侠血量也是法兰克有的。那法兰克人呢，他除此之外的主要是打这个骑兵跟枪兵路线，工兵路线稍微不太行，即使帝王时代出战矛兵哦，没有三级射跟三级的工兵铠甲，也是很容易被对方的工兵给反击回去的。那法兰克人后期有火炮跟火枪，在后期的一些科技情况下也不会太落后于人哦。好，那接下来介绍一下蓝方选择的文明是罗马人。罗马人最大的特色呢，是他的村民建造、修理跟采集的资源速度增加无可胜。这个效果在初期阶段的时候并不会太明显，但是到了帝王时代之后呢，这个经济加成会非常夸张。那罗马人呢，他每点一个步兵铠甲的时候呢，都会获得两倍的效果，所以点一级房就是点加两房，那点二级房就是加四房。所以到了后期的罗马人，他的军团兵升级速度很快，不用再升级双手剑兵哦，直接从长剑兵变成军团兵哦，非常强大。那罗马人呢？除此之外，也可以打他的保兵百夫长。后期主要是打步骑作战，那弩炮为辅的部分。那弩炮部分呢？它还有这个攻速最快的弩炮，而且弩炮还可以吃到弹道学的效果。那整体而言呢，弩炮的打法还是比较偏向于搭配一些步兵啊、骑兵作为主力搭配的哈。那弩炮的话，它要单出的话，很容易被反制回去的。而且是法兰克人这里有火炮，所以罗马人的弩炮呢，应该是要看情况才能转出来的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张地图。那这张地图呢，中间有非常多的路群啊。那这张地图感觉玩个什么哥德或者是蒙古之类的也不错。那也很有可能哦，可能地图的关系，有些文明哦已经被禁止选用了。那法兰克人在这张图的优势也蛮大的哈，因为这里的果子数量其实蛮多的。如果法兰克可以善用这些果子的话，也是一种经济加成。虽然法兰克人有免费的农田技术，可能也不太需要吃到果子，但有一些情况来说，吃点果子免费的还蛮香的，加减吃一下对经济补正也是有点效果。好，那这边看到道特哦，这边是暗人两支棒棒，准备打两棒棒配上步兵，步兵的这个一级防。那罗马的封建准装甲这个打法，再配上这个一级防是非常强力的。好，装甲步兵要先升级，但这边先补了一支枪兵，好，没有马上升装甲。好，这边看一下细节哦。好，那装甲步兵升上去之后，罗马人要赶快下一下兵工厂。好，但这边已经看到工兵出来喽，那一级防这时候补下还是要补了。好 ，OK， 他很早就下兵工厂。那这一招是罗马比较特化的打法，那点下一级的步兵铠甲就会获得两点防御的关系，所以他会获得三防的防御力哦。那工兵开始呢是四攻，所以打一下的话是只有一滴血的。升级完的装甲步兵呢，罗马人是非常坦的。如果法兰克这边要打赢装甲步兵的话，工兵数量一定要输多一点哦，然后村民稍微反击一下。OK， 那看起来法兰克这边打的是不错的。那法兰克并没有出这个落马开局，而是工兵开，前期的侦查做得很到位。好，再射掉一支装甲步兵应该没有问题，但是后面的毛兵一直在追，大家要先赶快撤离一下。好，罗马这边点下一级射，打一个偏强军事的做法。好，这边毛兵直接上前贴近，收掉了一支工兵，第二支也收掉了。哇，十级这边。那现在法兰克人这边纯爆马，就可以解掉罗马这边的配兵了。这里没有枪兵，所以赶快来一支枪兵过来。好，那工兵要第一时间解掉枪兵，才能解决掉这一坨兵哦。这头兵又冲到了
牧区，那牧区这边拉走的话，肯定会让自己的经济受到点伤害哦。所以这边法兰克人并没有想要拉走，罗马想要去后面投下毛兵跟工兵的血量。好，这边蛮关键的，应该要打了。好，这边果然开打，可是后面断路，收掉两只工兵，三只工兵都收掉。毛兵第一时间攻击的是对方的工兵，工兵没有了，现在是毛兵跟装甲步兵还有枪兵而已。敌方有杀伤力的东西就只有装甲步兵，装甲步兵攻击力非常高，差点砍死一穿，最后还是砍掉了。哇靠，这一波交换法兰克有点亏咯。首杀是由罗马这里拿下，后面这一支村民也被追逐当中，下方装甲步兵又补了过来。道特这里是没有要挺装甲步兵的意思，在赛事当中拿出了封建装甲豹。OK， 村民直接反打一波，有机会打得赢吗？这只残血村民再拉走，再一刀，追上去，可以追得到 ，Nice。道特这边又击杀了两村啊，总共拿到了三村的经济优势。开局罗马拿三村，可以讲那个字了，文。但是文有两种，是哪一种就不好说。好，看到装甲步兵还是有在继续出哦，还补了一级伐木，一级伐木补的时间偏慢了一点，而且法兰克人这里有一级免费农田的关系哦，所以农田现在撒得非常舒服哦。第二次撒农田的时间还有在一段时间才要再补第二次的，所以木头现在也不是太大的问题。好，那这边法兰克的马直接撞到了罗马的城镇中心，被收掉了一只肉马。枪兵这边稍微凑一下，防守下吃果子的村民们。好，这边要稍微收村。好，抽掉一只马，再搓一下。到时候这边防守也做得不错。好，这边直接点一下城堡时代的升级，买卖一波。OK， 两边开始买卖了。好，搓一下，再抽掉一只肉马。枪兵拦截拦得很不错。好，罗马上城堡时代才是重点哦。封建有这个压制住了，那城堡时代要出去打长剑兵吗？长剑兵转二级步兵铠甲，然后再配弩炮的打法，在城堡时代算是蛮强势的一个套路，但是很害怕对方投石车哦，或是大量骑士。那法兰克这边先用工兵加毛兵，就把装甲步兵给压了回去，点下了护卫技术跟二级的步兵铠甲。长剑兵，然后现在可以升咯。好，升下去，长剑兵的升级。五只装甲步兵还在左边绕。上方十二只的村民在挖黄金，被砍到了。哇，这一波砍的有点伤。看一下这边细节操作，奴兵升上去，但是被砍掉了一只奴兵。好，撞 TC。等下长剑兵果然升上去，双防是五点的。这意味着工兵打一下只有两滴血，对，这边用大量骑士去解哦，可能对法兰克会比较好解一点，但数量太多很容易被围殴，所以转一些老头帮忙招降一下也是可以的，而且还可以让自己的骑士稍微补血。好，赶快出来招，招一只满血的长剑兵。 OK， 招到了一只满血的长剑兵，左边的工兵还在秀操作。哇，可能要再死两只工兵。哇靠，果然最后被收掉两只工兵。后面的长剑兵还在坦，再一刀拿下吗？哇，法兰克这边已经打得很不错咯，最后只死了两村而已。这一波长剑兵还是做到了一些事情。好，罗马这边点下了一级农田，有意识到这个农田哦，太快就吃完了，那就快要撒第二轮农田了。这个是道特的经验细节。二十八肉，对，怎么快要撒第二轮了？那二级农田到底哪时候补啊？其实我会比较建议三 TC 开农的时候就可以考虑点一下啊，就是有点看情况了。像这种情况，你前面已经在开打了，那二级农就不是你的首选了，二级木反而是更重要的。那要赶快开城镇中心，把这个木头稳定下来，农田后续有。再找个机会补一下就好了。
实二金融这件事情哪时候补真的是蛮看这个战局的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很明确的跟各位说哦，一定就是什么时间补是最正确的，这就是世纪帝国比较复杂的一个地方。好，这边骑士打长剑兵打得有点痛苦，对方的长剑兵也是10点伤害，9加1 10点，当然骑士这边也没升攻防。好，有升一点防御啊，那这一点防御对上长剑兵的5点防御差距还是蛮大的。好，这边骑士又被收掉了一只，罗马长剑兵真的很麻烦，攻击力痛又坦，工兵要非常大量才能打得赢，但法兰克本身对于工兵线没有太多的加成，然后帝王时代也不能升为强弩，也没三级射，所以这边法兰克投资的工兵越多，可能会到后期的这个节奏会越来越差、哦、那这边法兰克比较好的防守方式、哦、就是去挖石头，不然就是用骑士跟老头这个僧侣去招降。插城堡的话也是一种方法，但是插城堡是一件很伤经济的事情，虽然法兰克有这个城堡减免，但他在这几次的改版中有稍微削弱了他在城堡赛的城堡造价的价格，所以现在要盖只城堡出来连环堡压力会再更大一点。好，后面两只罗马收掉了后方招降的僧侣，两只长剑兵依旧没有守护住后方的老头，其实这边再稍微绕一下，长剑兵贴了上去，收掉了被招降掉了长剑兵，最后是以大家都是互相小打小闹一下，把对方给逼退了回去。那这边老头再出来，这里要直接上了，没有要退的意思，要被招降掉一只骑士了吗？没有，这一波法兰克冲得很果断，并没有想要就是跟对方互打。还是用自己的机动优势哦，去到更好一点。好，罗马人这边点了重装长枪兵的升级。那前方这些长剑兵哦，待会就可以去前线了、哦，然后家里用枪兵守一下就行了。好，这个围家围的有点偏大，这里还是有个洞哦。OK， 赶快补一下，洞被堵了起来。那这一波骑士让法兰克在家里的问题、哦、稍微减少了一些，压力没这么大了，而且还赶快把自己的经济补正一下。但现在罗马现在是 4TC 开农，村民数已经领先了大约快20村了，到头这边是打一个经济型前压战术，这个打法也是我蛮推荐的罗马战术，用大量的装甲步兵跟长剑兵前压，然后在后面偷偷开农，打得非常稳健、啊、好，到了这边要招降有点困难。好，这边反击回去，两只骑士死于长剑兵的刀下，后面还有一只重装长枪兵帮忙输出伤害，前方的僧侣大军已经往前，这边看起来是要盖堡，好，盖在前方的位置。那这些石头路、哦、是不能盖下任何建筑物的，好，其实相当显示的，这个建筑物盖在石头上、哦、这个地基是很难打稳的。好，小兵都在门口处盖下了一根堡，招降结果感觉是 DOT 稍微被压制了回去，后方老头还活得好好的，但是 DOT 这边的老头全部蒸发。好，这边转出了一台弩炮，这根城堡要盖很久，就是想要找洞钻进去，但后方的村民又补起来洞，上方村民赶快收村一下，左边这一坨长剑兵想要来从侧翼攻击。好，家里现在4TC开农，村民数还是领先22村，左边的长剑兵撞到了挖金矿村民，法兰克这边只能收村，上方金矿还没有继续挖。好，去右边再开果子吗？好，
右边到处都是敌方啊，在骚扰当中。哇，长剑兵全部倒了，死光，撞 TC， 这样有点亏啊。没有办法，现在稻荷家里有点手忙脚乱了，对方的骑兵还在家里绕，要优先处理家里的问题。骚扰部队直接送光，有点小亏了。就算那坨兵哦，没有砍到任何村民哦，只要那坨兵在对方家里绕，对方就有可能会失误了。这是一种心理战的打法，让对方很慌，然后自己赶快忙里偷闲，赶快开农起来。对于稻荷来说是更好的。那确实，现在稻荷还是有经济上的优势哦，村民优势快来到了30村了。好，但也这里有几只村民被抓掉，村民数开始下降一些。哇，左边这个洞不能被围起来，有点尴尬。好，左边长兵反制回去。好，来一只长兵过来救一下。好，这里再补一根城堡，想要控制一下这边的伐木区。看起来罗马稍微被压制住了，但是已经点下了帝王时代。现在罗马这边只要夹住就行了，夹好夹满。这里抓到一只落单的女村民，长枪兵再戳一下，钻了进去。这里要围一个房子吗？哇，被溜了出去，尴尬了。好，回头想要打村民，结果被枪兵追上。右边的骑士队也撞到了枪兵队。好，这边枪兵吗？这是重装长枪兵，打赢了。哇，剩三滴血，当时戳了四只骑士啊，这只重枪是 MVP 了。好，帝王时代还有一分钟的差距哦。看起来刀特还是老神在在，对上法兰克的连环堡啊，虽然这也不算连环堡，就是城堡的前压压制，也是蛮淡定的，并没有想要理的意思。反正我上帝王时代出巨头，开始慢慢反制也行啊。好，这时候法兰克人补下了骑兵的铠甲，还有护卫技术。这边有转出一些纸斧兵哦，可能是为了纸斧兵去升级一下步兵科技啊。那纸斧兵本身吃到的攻防都是这个步兵系的。那这边出纸斧兵可能用意是想要打对方的军团兵跟长剑兵啊。但其实法兰克也有更好的选择去打步兵的，例如帝王时代打火枪，城堡时代要克制步兵的话，纸斧兵是一个好方法。好，那帝王时代升上去，罗马这边先升级的东西是巨型投石机，军团兵支援还需要再等一下。重装城堡，长兵压回去，点下军团兵升级，就是罗马很强大的地方哦。长剑兵城堡时代五点防御力，帝王时代军团兵升级也是相当迅速。看对方的老头数量有点多，长兵想要换掉一些数量。好，这边法兰克给罗马一些压力，想要打一个升级的空窗期。长兵往前戳，但没有戳到，直接招降掉了长枪兵，而不是前方的长剑兵了。好，军团兵升级还有30秒，这里逼不得已一定要打了，因为对方已经贴到自己脸上。这边老头招降招完之后就原地开始奶了起来，并没有想要逃跑的意思。好，这边再招降下，招到了一只血比较多的骑士。好，军团兵中升级好，攻击来到了12+2，攻击加3点，双方还在各加1点，血量增加15滴血，而且军团兵的造价非常便宜哦。这边可以看到罗马的军团兵爆了。好，正面的巨型投石机快要拆除上方城堡，稻荷直接往左攻势开启，并没有想要从这面突围去抢中间的黄金矿，中间有非常多的金矿可以拿，但稻荷防其道而行，我不攻你正面，我攻你侧翼，侧翼进攻，三级攻点下，然后再点下野战军的话，基本上罗马人的军团兵就升级完成了。
野战军呢，也可以提升罗马的军团兵的生产速度啊，还有小小的蓄力伤害。哦，这面少量军团兵上前收掉了前线的直府兵，法兰克人这里被迫出了一些火枪兵进行反制。扎里补了一根城堡，这里想要守持城中心还是有点困难，村民全部收到城堡里。哇，这一团军团兵走到城中心附近超难解，这里收村也没有办法很好解掉这些单位，一定要转火枪才能搞定。火枪打军团兵伤害很高，因为有这个额外增伤的效果。好，射掉了一些数量咯，那火枪兵被贴上了。这军团兵打只要三刀啊，三刀一支火枪，火枪大概是要射四到五发的样子，应该四发，四发一支军团兵。好，但对手受不了家里被闹成这样，直接打出了狙击。哇，道特这边一个军团兵 up 上去疯狂 rush 啊，直接把他的城堡全部拆光，军团兵到处乱砍啊，直接收掉了对手法兰克的骑士啊。那骑士方面没有办法转出192游侠，也没有办法给罗马极大的压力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经济的部分是由罗马这边赢到了10000资源，哇，就知道罗马人的后期经济是多么可怕的。当然，这也是因为罗马人这边村民数一直有在领先，而且快要领先至30村，所以村民数领先这么多，后期帝王初期打一波经济暴兵，对手在经济落后的情况下是很难扛得住的，除非城堡可以扛够久一点，那才有可能。家里也需要一堆火枪进行防守才能拿下这场比赛。那 KD 方面呢，我们稍微看一下 KD 来到了 1.10 了，虽然罗马这边 KD 比较少，但至少他的经济是远大于对手的，使用人牌战术打垮对手，那这也是我比较推崇的一个战术打法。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